窗烛影摇书案上，叶泉升入砚池中。这里是独处伴读，每日陪伴你。大家好，我是君如。有人会问，这世间什么最美？有的人答是花，有的人答是女子，有的人答是风景，一时间场面纷纷扰扰。忽然一个沉静的传来，是希望。一瞬间万物成明，心中有希望便有诗意栖居，心中有希望即使身处黑夜，最后总有惊喜。就让我们带着春天希望，且看花，且观大山，且听风吟，且感人生，且候我们的相聚之期。等这一切过去，春光与你共赴。胜日寻芳泗水滨，无边光景一时新。等闲时的东风面，万紫千红总是春。朱熹春日。春天到来时仍带着一些冬日的寒冷，似黎明到来前仍有一丝灰暗，但只要坚持，很快便能春暖大地。太阳尚远，但必有太阳。远处虽朦胧，但已有隐隐花香。让我们带着所有期待，在二月奔跑起来，即使道路泥泞，也会收获遍野的烂漫。等到攻克疾病，更要珍惜身体。春日宴，绿酒一杯歌一遍，再拜陈三愿，一愿郎君千岁，二愿妾身常见，三愿如同梁上燕，岁岁长相见。逢言似长命女。生病的时候，越能明白健康的可贵；生死临界点的时候，越能明白生命的可贵。健康的活着就是一种胜利，只要你健康的活着，你不仅赢得了起点，还赢得了终点。最主要的是，你赢得了过程。输了健康，输了一切；赢得健康，赢得一生。所以，疫情过后，你要珍惜身体，更加珍惜每一天。等到度过苦难，我们迎接新生。一程山水一程人，一段时光一段缘。留不住的是光影如梦，留得住的是山重水复。过去的事都会成为故事，离开的人都会成为故人。弃我去者，昨日之日不可留；乱我心者，今日之日多烦忧。长风万里送秋雁，对此可以酣高楼。蓬莱文章建安骨，中间小谢又轻发。俱怀逸兴壮思飞，欲上青天揽明月。抽刀断水水更流，举杯消愁愁更愁。人生在世不称意，明朝散发弄扁舟。李白宣州谢眺楼饯别教书书云。席勒说，时间的步伐有三种，未来姗姗来迟，现在像箭一样飞逝，过去永远静立不动。人生就是一个不断得失的过程，失之东隅，收之桑榆，得失是相依的，有失就有得。世事喧嚣纷扰，放下无奈，愿山长水阔，风景依旧，时光如初，你我如故。等到晴空万里，与你不负花期。黄四娘嫁花满蹊，千朵万朵压枝低。流连戏蝶时时舞，自在娇莺恰恰啼。唐·杜甫《江畔独步寻花七绝句》。时光总是匆匆，大家总是追赶着时间的脚步，
不曾停歇，就是风景甚美，也不曾流连。林语堂先生曾说，最适合享受人生的理想人物，就是一个热诚的、悠闲的、无恐惧的人。想要享受生活，只需要放慢脚步，人生总是要歇一歇，才能感受生活的美好。试着珍惜今日，对每一天都微笑着说声你好。等到春暖花开，珍惜每一段缘。席慕容说，相遇是前世的500次回眸，才换得今生的擦肩而过。我遇见你，你遇见他，缘或深或浅，起起落落，填充着一段段光阴，丰盈着那些人生的留白。与君初相识，犹如故人归。天涯明月心，朝暮最相思。佚名。生命就是一场盛大的相遇，无论拥有或失去，相聚或离别，无论何时何地，我们应怀着一颗感恩的心。时光安然，岁月绵长，万物皆有自己的言语，一生中有无数次的遇见，但不是每次遇见的都是美好。所以好好爱自己，珍惜遇见，不负时光。等到风平浪静，与你把酒言欢。涉南涉北皆春水，但见群鸥日日来。花径不曾缘客扫，蓬门今始为君开。盘孙氏远无兼味，樽酒家贫只旧醅。肯与林翁相对饮，隔离呼取尽余杯。杜甫客至。等待从来都是漫长的，但相聚的喜悦会让这场等待变得意义非凡。在厚重又朴实的日子里，我们免不了等待，等一朵花开，等一场雪落，等一个人到来。虽然过程有长有短，但愿结局有喜无悲。等到万事可期，愿你遇见更好的自己。不是爱风尘，似被前缘误。花落花开自有时，总赖东君主。去也终须去，住也如何住。若得山花插满头，莫问奴归处。颜蕊卜算子，不是爱风尘。我们终其一生，不过是为了遇见更好的自己。这一生风雨兼程，阳光照耀不到的地方，希望你更要自己善待自己，用随和淡然的态度过随遇而安的生活，不慌不忙的坚强，安安静静的盛大，终有一天你要的时光都会给你。一尘不染，不是不再有尘埃，而是尘埃让它飞扬，我自作我的阳光。所以无需仰羡别人盛开，不必焦灼花期未来，努力去长成一棵树，手可触天摘云彩。待到烦恼消散，唯有快乐如昨。得即高歌失即休，多愁多恨亦悠悠。今朝有酒今朝醉，明日愁来明日愁。罗隐自遣。对于往事，我们要感恩遇见，不谈亏欠；对于当下，我们要放平心态，珍爱自我；对于未来，我们要心怀憧憬，放飞梦想。人生的每一个瞬间，我都愿你尽兴生活，自在随心，让每一个笑容都发自内心，让每一个清晨都充满阳光。既不委屈自己，也不亏待他人。虽然岁月坎坷，但却从不辜负。待到春风吹起，我在花下等你。昔日龌龊不足夸，
今朝放荡思无涯。春风得意马蹄疾，一日看尽长安花。孟郊登科后。生活，笑而不语是一种豁达，痛而不言是一种修养。没有谁的一生，阳光朗月永相随；没有谁的一生，欢声笑语永相伴。世事瞬息万变，但不变的始终是你对生活的渴望。日子不会一直这么好，但总有惊喜。唯愿我们不恋过往，不慕将来，不负当下，如此安好。当头顶的明月缓缓落下，当窗外的阳光在清晨闪耀，当清新的空气伴随着鸟语花香，一天的序幕就此开启。只要将情感融入了生活，每一天都是美好的。即使是在荒凉的风景，有自己喜欢的模样，也是一个美好的世界。待到春风吹起，我在等花也等你。花正香，粉正浓，我们一路向前，把遗憾丢进行囊，把美好放在心间，把苦难留在过去，与快乐撞个满怀。今日我们等花开，等暖来。愿生活如阳光，温暖安详。愿你赤诚善良，欣喜在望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如果你也喜欢这篇文章，并且让你深有感触，希望你能点赞或留言，表达您真实的感受，并且分享给身边的人。最后，让我们成为更好的自己。感谢你们的收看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